来看台南市伫顶个月有建商在乌地下室造成附近的路边放弃，检讨发现讲台南针对乌地下室无定出巡检的制度。市政府最近就定出规范，未来乌地下室深5公尺以上，拢要全面申报勘验。会阁来邀请土木技术工会等团体来讨论。 顶个月，台南市中西区五惠街西门路口的新建大楼，因为工地开挖地下室，造成路面放弃，影响附近的住户以及公共安全。为此，台南市府嘛拟定巡检的制度，未来开挖5公尺以上，就需要申报。那现行的虽然有地质的专勘跟这个邻坊的鉴定报告，但是我们认为施工中的大楼是否也应该定期的去检验跟抽查。 为避免新建筑工程因开发地下室发生公共安全、稽查工地挡土措施、安全观测系统等施工项目是否符合图说及规范。因为台南市过去并无针对开挖地下室定出全面巡检的制度，各项的建案或者是工程施工，拢是伫个开挖的过程当中无定时的抽验，这处面定拢需要全面申报检验。 台南市无动产商业同会工会表示，政府的政策一定会配合，但是实施的细节搁要讨论。原则上是政府要办这个巡检制度，我们当然会配合施工的进度，因为我是不是我讲的讲，阮是你这个一个阶段，爱搁停落来互因检查。如果若是爱停落来，当然这个时间上就是爱大家。 前方桥啊好势啊，莫讲阮挂入去啊，唔知要等到定时等要出来看。目前台南市拟定开挖5公尺以上，就需要申报。后小将会要求土木技术工会等团体来研商，紧速公告实施。另外，台南市新建建筑物工程有牵涉到地下室开挖，目前总共有81件。干务局嘛按照建筑法第56条的规定，对3月20日开始启动工地巡检，将要持续到4月19号，全面展开工地巡查。一旦发现无按照规定来施工，依法将会严格来开罚。记者吴俊宏报道。